俗话说，荒郊路上无老少，先死的不一定是上年纪的。就拿咱们书中的主人公李国栋来说，还不到30，一命呜呼，撒手而去，撇下个美娇妻袁氏啊。这袁氏啊，天天是眼泪洗面呐，痛断肝肠。但人死不能复生，空有那么大的财产有什么用啊？看来人感情是至关重要的。他除了带笑哭之外，为了纪念先夫，他跟城东广济寺的一清和尚达成协议，每逢初一15，和尚带着小和尚必来家超度诵经，要超度亡魂，早登神界。所以这和尚啊准时必来，双方的感情处的都不错。光阴似箭，日月如梭，一转眼的功夫，几个月过去了。单说这天，袁氏的哥哥大勇来串门来了。其实这个大勇啊经常来，兄妹的感情不错，知道妹夫不在了，妹子难过，有时候就过来看望看望，吃顿饭再走。今儿个来是有事儿。妹子一看哥哥来了，自然是高兴，洗了把脸，款待哥哥吃茶，然后吃饭。兄妹在这谈心，这大勇啊先打了个哀声，妹子，当哥的不应当说这话，但又不能不说。我不关心你，谁关心你呀？妹夫不在了，那么好个人，实在是可惜。我都想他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我做了几次梦都梦见他了。但是毕竟是梦啊，人死不能复生。妹子，你刚20挂零啊，难道说你就这么守着吗？你守的哪天算一战呢？不是说咱没良心，也不是不尽妇道，人总得为自己着想着想啊。我的意思啊，妹子，找个人家吧。你说你这多难呢？守着个老头，守着个丫鬟，这么大的财产你也没法料理，找个人家知疼知热的，就了却后半生了。大勇出于关心，话没等说完，他妹子顿时把脸沉起来了。哥，我真没想到你居然能说出这种话来。妹子，我是那种人吗？死者尸骨未寒，我就想改嫁，我就为我自己着想，我太自私了。哥呀，你把这股肠死了吧。妹子，我终身守节，立志不嫁。妹妹，这可不是轻易就这么说的。你现在是这么说，迟早有一天你会后悔的。我不能后悔，我愿意这么守着。行，人各有志，不可勉强。不过妹子，你这么大的家业，你能支撑得过来？将来这片产业、房子、地属于谁呀？你又没孩子，有孩子另当别论了，都没有后代香烟，我觉着不妥吧？妹妹，你好好想一想。哥，我想不了那么许多了。如果你逼着我非想不可，哥，我倒有个主意。你儿子小勇今年多大了？小勇今年都13了。好，我愿意把小勇过继过来。哥，你要愿意就行。小勇算我儿子，将来这财产就归他，你看怎么样？大勇一听，这不错呀，这主意呀，没人给旁人呢。
妹子，你这主意挺好，但是这么大个事儿，你我不能做主啊。你大哥还在着呢，就是死者的大哥在着，人家是老李家的财产呢，得跟人家商量，人家愿意才行呢，别闹出纠纷来。哥，我怎么说呀？你还是替我去说吧。行，一会儿我就过去一趟，我就说去。因为这两家就隔着一道墙，墙上掏了一道门，这叫一宅分两院，亲哥俩嘛。就这么的，吃完了饭之后，大勇起身到李国良家去了。咱们也说过，李国良是读书的人，人缘甚好，但是也是个撅巴头。一看大勇来了，都是自己的亲戚，盛情款待。准备晚饭，大勇一挥手，不，我在我妹子那儿吃完了。我说大兄弟，今天我来，我跟你商量件事。说吧，大哥，什么事儿？你说我妹子20刚挂零，劝她改嫁吧，她不同意。这玩意儿我也不能勉强啊。你说她一个女人怎么支撑这么大的家业呢？后来我们俩人商量着，想要过继个孩子，也就是我儿子小勇过继过去。那跟亲儿子有什么区别呀？将来一旦我妹妹有个3长2短，也有人养老送终，这个产业也不至于落到旁人手里头。但是这么大的事儿，我得跟兄弟你商量啊，对不对呢？一笔写不出俩理字来呀，你得做主，你看怎么样？李国良一听，脸也沉下来了。大哥，别说了，不可能。你懂法律不？那明文规定的挺清楚，不准过继外姓人为继子。你不明白啊，这是一。另外，大哥，我不怕你不爱听啊，你们毕竟姓袁呐，这财产是老李家的，怎么能让你们情受呢？哪有这种道理呀？大哥呀，你可有私心呐，你这点子不怎么地，我是双手反对。这直来直去，当当一顿雷烟火炮，把大勇给顶回去了。大勇有点下不来台。我兄弟，咱们说话把良心搁到正中，我可没想这么多，我是个粗人，也不懂法律。经你这么一说，我明白了。行，你现在是一家之主，你们老李家的财产嘛，你说了算。你不同意，就算作罢，就当我没说，行了吧？之后又坐了一会儿，都木哈哈的，叫这个事儿弄得都挺不自在。所以大勇起身告辞了，回去跟妹子一说，妹子长叹一声，算了吧，既然大哥不同意，咱们就算没商量，以后再想办法吧。可也没闹什么事儿。大勇回了家了之后是相安无事，和尚照样上这超度，袁氏照样掉眼泪。单说这天到了初一了，和尚又该来超度的日子。那个小丫鬟小玉起得挺早，小玉把屋子归整干净了，梳头洗脸完了，准备的早点。哎呀，往夫人袁氏那屋一看，没动静，大概昨天呢伤心过度，睡得晚，所以今天起得也晚。让他睡觉吧。他就跟老家人赵春把饭吃了。眨眼之间日子升老高了，还没起来。这丫鬟就犯了嘀咕了，小玉就说：“主母没起过这么晚呢，我进屋看看。”这一推门，门关着呢，再使劲一推，咔吧门开了。不看则可，小玉往里一看，妈！仰面栽倒。老仆人不知发生什么事了，
心惊肉跳，往里一探头，哎呀，太惨了！就见袁氏啊，脑袋没了，那枪子正好对着门口，两条腿在床上搭着，俩胳膊在床下，满地全是鲜血呀，崩的哪儿都是。谁见过这个呀？毕竟赵春是个男人呢。哎呀，小玉啊，主母为何人所杀？不行，马上咱得报官。小玉还说呢，得告诉他们家大哥呀，让他们娘家得快来人呢。说着话一转身往院里看，大和尚一清来了，身披着袈裟，手拄着九连环。阿弥陀佛！你看初一夜超度的日子，赵春一看，师傅，你今儿个别超度了，我们家出事了。弥陀佛，发生什么事了？哎呀，我家主母为人所害，把脑袋丢了。罪孽，这什么人干的？要那么说，贫僧先回去了，你回去听信儿吧啊！将来咱再结账。把和尚给撵走了。就这样，赵春跟头趔趄的去找大勇。大勇一听，什么？我妹子死了？怎么可能啊？屈指一算，离开还不到20天呢，他怎么就会死呢？他什么人胆大包天，下起毒手啊？大勇也不知迈的哪条腿，一溜风来到妹子家里，进屋一看，哎，妹子，哎呀，妹子，你死的太惨了！就这么一哭一闹，当然李国良家里也知道了。李国良妻子同事，再加上妙龄姑娘全过来了，哎呀，全都哭成了一团呐。正在这时，这大勇一把把这李国良的衣服给抓住了。李国良，小子你可够狠的！大哥，你干什么？干什么？你的嫌疑最大，你还记得不？20天前我跟你商量，打算把我儿子小勇过继给我妹子，你一个不同意，100个不同意，你那脸蛋都呱嗒你就沉下来了。你怕这份财产落到外人手里头，你打算被窝放屁吃毒的，对不对？你用什么办法要了我妹子的命？哎，我非告你不可！李国良一听，一个劲儿的晃脑袋跺脚。我大哥说话嘴下可得留德呀，人命关天，不是胡说的。你有什么根据？我是害人凶手？哎，嗨，你害没害人？到衙门去说去。丝袍裸带，把这李国良揪到县衙来了。蒲县的知县姓赵啊，赵大老爷升了堂了，一听是人命，得认真处理啊。尤其巡案大人在大同府呢，那是我的上眼皮呀，包的人铁面无私，我要处理不好，我得担责任呐。传点升堂，把原告被告带到堂上。这大勇跪下，一行鼻涕2行眼泪，把经过讲述一遍。李国良高喊冤枉啊！大人呐，大人明镜高悬，他无凭无据，血口喷人啊！我根本什么都没干呢，那是我的亲弟妹，我能下其毒手吗？行了，不要吵吵，本官只能断清审明。真正的凶手绝不能叫他逍遥法外。外边传点过府验尸，得验尸啊。赵大老爷到了宅院了，进屋一看，哎呀，血腥味扑鼻呀，可不是吗？那大勇没说瞎话，这凶手手段残忍呢。
这脑袋跑哪儿去了？他干嘛把脑袋拎走呢？这玩意儿有什么个讲究？弄不清楚。叫仵作验尸之后，然后填了验尸的表格。赵大老爷吩咐一声，把无头的尸体成殓起来。有空房子没有啊？别太热的地方啊！不行，拿冰块给镇上，以备查验。就这么的，把原始的尸体搁到棺材里头，搭到空房底下，镇了几块大冰。要冰化呢，再换，那没办法呀。这儿都处理完了，然后把那个老仆人赵春、丫鬟小玉全带到公堂。这都是嫌疑人，你们家出了事了，能不问吗？问老家人，你说实话，怎么回事？老家人往上叩头，我老眼昏花，耳朵也不太好使，我跟我家主人多少年了，主人主母对我不薄啊，我家里又没什么人，我怎么能干这种丧心病狂的事儿？老天爷都不答应啊！大老爷，我什么都没干。没说你干，你都了解些什么情况？没怎么地呀。主人不在之后，女主人在家操持家务，天天伤心落泪。我们家也没有串门的，他怎么能出这种事儿？就是当天晚上，也许我睡得太死了，一点动静我也没听着。连瞎话在喊，老头就是这套词儿，让他画了供，叫赵春跪在一旁，又问小玉：“你是贴身丫鬟，你都察觉着什么了？”小玉的供词跟老仆人几乎相差无几。虽然她是个丫头，老随着夫人，那夫人天天哭。不过小玉提供一个情况，小玉说要是没串门的也不现实，就是初一15，那个庙里的和尚一清领着帮小和尚来诵经超度亡魂，除了他们来过，没有外人。哦，拿飞钱火票，去把一清和尚给我举谱来。把老和尚也逮来了。赵大老爷一看这和尚40多岁，长得身材高大，挺富态。和尚往上叩头：“阿弥陀佛，小僧拜见大老爷。”啊，都，你是一清吗？正是。你是广济寺的当家的，一点儿不假。我且问你，你初一15老去诵经，你可发现异常情况？阿弥陀佛，大老爷，老衲就知道诵经啊，除了初一15到老李家之外，其他的日子连门都不登。他我哪知道啊？和尚，我且问你，初一那天日子升得老高了，你跑到老李家干什么去了？弥陀佛，大人呐，我们双方讲好了，每逢初一15，小僧领人去超度亡魂呢，我准时去了。哪知我刚到院里一站，知道他们家发生事儿了。后来那老家人说将来再结账，就把我撵走了，别的我一无所知。画供，不管任何人，只要问讯的都得画供，将来做供词啊。把和尚也打发走了。哎呀，官左合计右合计，只好把李国良暂时收监。李国良高喊冤枉啊，冤呐！大人呐，他有一告，我有一诉啊，凭什么把我收审呐？我犯了什么罪了？行，早晚会弄清楚。押起来，把李国良押起来了。然后这知县赵的人把旁的人都打发走了，把大勇留下了，耐心的问他。我说袁大勇在。
我且问你，你告这李国良根据是什么？大人呐，我不懂的别的啊，我也没读过几年书，我是这么分析的：杀人是不是得有动机啊？对呀，为了报复也好，为报仇也好，或者为财产也好，为奸情也好，为这为那么，指定得有点原因吧。现在我妹子周围这些人，您挨个分析。先说他们家的，那老仆人您审问过了，7、80岁走一步掉一块了。他说的都是实情，他家连人都没有，在这混口饭吃。而且我妹子对他又不错，他干嘛杀我妹子？也没得罪他。说阴间上根本沾不上边儿，您说是不是？这可以排除。再说那小玉充其量是个孩子，16、17岁啊，一个弱小的女人，她能是凶手吗？你要说小玉有外遇了，勾引什么坏人了，这咱打听打听。这小玉这孩子非常本分，向来不跟什么男人接触，这也排除吧。小玉也不是凶手，那么你说外来的凶手，我妹子能得罪谁？再说的这奸情不错，我妹子长得有几分姿色，那歹徒来了的话也没对我妹子怎样啊。验尸官验尸表格填得清楚，我妹子衣服都没动啊，不存在奸情。你说为了抢劫，屋里的东西全都没动，之前的东西原封也没动，他又不是为抢劫。您说这动机在哪儿来的？谁能干这种事儿？我左想右想，就是这李国良。前者我们俩为了继承孩子的问题发生了争吵，虽然也没打闹，都挺不痛快。他这人工于心计呀，读书的人嘛，你别看表面上不粗野，心里暗动刀子，大概他恨上我妹子了。如果我妹子要活在世上，他兄弟那财产他一点也得不着，只有我妹子死了，无人继承，老李的财产合二归一，都落到他的名下了。所以说他杀人有动机有目的，他的嫌疑是最大，所以我才告他。赵知县点了点头啊，你别说这个大勇还行，还分析的不是没道理。好吧，大勇啊，你也回去听信儿，就凭这一点点就定案，为时过早。另外人脑袋落到哪儿去了？把人头咱得找着，这是个关键。凶器得找着，这两样没有都难以定案呐啊！明天你再来吧。等第二天，大勇啊早早的盯来了。知县没有招了，就得升堂审问李国良。李国良是张口冤枉，闭嘴冤枉。大人啊，我绝对不是杀人的凶手啊，冤呐！知县是一筹莫展。